你干嘛关着？哎呦，今晚真的会有人来偷你家的符咒啊！好了好了，我们的防卫系统是经过全世界最安全的13区测过的。如果你也想带走的话，祈求我也不给你啊！真是糊涂，老子不求他也能带走，毕竟我可是从未来穿越来的。未来你偷到了，谈了2年，那你说你磨了个炒饼呢？因为我吸取了所有的教训。小玉在此地不要走动，今晚我要做小黑子。亲爱的弹幕朋友们，待会儿请你们助我一臂之力，将来我必会阻止圣主把你们变成萝莉。很好，我进来了。哦天哪！扣4避开这些红外线，扣5直接冲过去，扣1变萝莉。哼，扣1的都是叛徒，被我钓鱼了吧？那我把4、5结合一下。嗨，龙叔，我是走楼梯，比上次早来了1分钟。好了，我们一起偷吧。太酷了！横屏看直播的兄弟们，准备双击啊！准备双击，然后快进1秒。干得漂亮，我们的组合天下无敌！好，现在赶紧撤！啊！我刚才拿符咒的时候，你有在偷看吧，小蛇女士？镜花江丑罗，先等等，我认识你的。你确定吗？不用尾音了，因为布莱克是我儿子，你犯法了，等着踩缝纫机。好了，我知道你很急，但你先别急，你在急什么？我都还没急，难道你失联歪了机子阿姨？什么？你转移什么话题？也就喜欢阿姨。啊！各位无需在意我的表情，刚坚持完有点累而已。硬币我也不想跪着求了，只希望各位点个赞。我快不行了，坚持不下去了，不然我也不会去博物馆偷。你们这帮饭桶，我太痛苦啦！这个人有后门，不会关太久的。没有关系，我也可以走后门。我们说的可不是一个东西。去路上随便开枪打几个人，然后进监狱，让他交出符咒。哎呀，你真是太酷了！带着12岁的小儿童博物馆，酷炸了成龙！可我以前的时间线里没碰见小闭上你的肛门，小子！你最好不要把老爹也供出去，明白了吗？你要是不来救我，我第一个就把你供出去。你小子敢威胁你爹，我他妈的！3月7给我打电话了。啊！我什么别这电话只能打。喂，猜猜我是谁啊？你不是我老伴儿吗？我这编号1145，你爸和你女儿来见你。你过得好吗，爸爸？啊！你竟然是我的女儿！不是，这明显假身份，你有病吧？告诉你吧，我们要发财哩！什么？老爹死了？不，他还活着。那发什么财？我们偷的不是符咒啊，而是一个大钻石呢。哦，完了，我们拿成小蛇的包裹了。切，我已经联系小蛇了，他会拿符咒跟我们交换的。等一下，你快去让老爹做一个假钻石，因为钱和符咒我都想要。顺便联系一下布莱克，以防对面把我们嘎了。我太了解他了。奇怪，
他们为什么会偷一个石头呢？我操！六，你好玩的，所以你是我爸爸？这明显是个假身份啊！你弱智吧？谢谢。我记得你有一个开奶茶店的老爹吧？我有，怎么了？我想我可以去照顾他一下。麻烦你了。我可不是一般的照顾呢。报酬可以从他的退休金里拿。我是说我要弄死他妈的，除非你救出福州。好极了，福州又不在我这儿。哎呀，就我求你了，弄死他吧！我给他买了10个甚至9个意外保险，以后你就是我老弟。哎呦，你在测什么？我可没有说谎。知道我今天的牢饭是什么吗？是香菜缝纫机。真是笑死我了！开箱，可力登场。别叫了，小伙子！要是你早说这块石头能隐身，我都愿意和你换宝石。你能不能小点声啊？这里有狱警看守啊！快跟我走吧！我啊！你去干什么？我干饭。那你快点儿。请确认行进方向。哼，有两下子，小朋友。以后常联系。不，东西到手就散伙吧，别联系了。我有个叔叔是警长。不要跟这种偷东西的人讲话，狗才偷东西，明白了吗？哼，终于不用打架就能拿到符咒了。我这符咒是假的。本维诺多，把可爱的小蛇交出来。我就是小蛇。我可不是在提问。干得不错，瓦隆，你拿到了最适合暗杀的。纳尼？符咒是假的？